星光大道，人在台北看守所的前总统陈水扁对于民进党 ECFA 的操作也有一些看法跟建议哦。他说呢，挡下 ECFA 这件事情哦，比赢得五都选举更重要，是告诉蔡英文说，处理 ECFA 这件事情比现在的什么五都怎么提名这件事情可要紧哦。他说呢，要让国际社会清楚的知道，大多数的台湾人民是反对一中架构的两岸共同市场，或所谓的一中市场，更反对签 ECFA。那民进党要以美牛议定书最后实质被立法院否决为例，积极的透过反 ECFA 公投联署以及520走向街头呛马的活动，展现强大的民意，迫使立法院不敢通过 ECFA。ECFA 的这个下场会跟美牛议定书一样吗？大佬，我觉得这是阿扁的一贯立场啊。阿扁现在一边一国啦，哦，还有这个彻底反 ECFA， 这是他的立场没有改变。他现在甚至推出在台北市每一个区都有他的议员候选人啦，哦，所以阿扁这个话哈，是我们在意料当中，所以我才一直讲这个 ECFA 的这个讨论啊，会是统独大论战，绝对没有问题。哦，但是你一直在问说到底谁赢了？我觉得国民党越是讲真话，越不会有空间让民进党去做无谓的操作。